爱是什么呢？又要怎么用这么抽象的答案去设计一件具体的衣服？我觉得，只要我们在一起，就一定能找到爱是什么。你没有好奇过，为什么这样的裙子就是爱是什么的答案吗？无论爱的外表有多绮丽，当这条裙子是由你穿着，它才是爱。 那个人是你，爱在城里。